现在基本上买到了所有要的东西，用到这个消毒洗手液，满车都是 crafty， 就是啊剧组要吃的东西。八点钟要到现场，从这里开过去大概10多20分钟。We'll feel like when they arrive tomorrow, they just got here, right? So they should feel a little bit separate, right? Everyone else in terms of cabin. 这个救生包，然后这些零食，这些是一些 snacks， 薯片、纸巾、水只买了一箱，可能够头一两天吧。啊，可乐两箱。然后还有瓶装水用来冲咖啡，咖啡伴侣，还有橘子两袋橘子，片包，早餐可以早餐有人吃，然后一些饼干，这些是那个能量 bar， 还有一袋口罩，有些人没有带的话我们可以准备一些，然后一些小的零食，这个小碟子盘，还有这个蛋糕、牛角包，其实也没有多少东西。然后几袋苹果在里面。最重要这个消毒洗手液，很重要的。Good morning， 今天是27号，今天早上现在是7:40左右。那我这满车都是 crafty， 就是剧组要吃的东西啊，零食啊，还有一些 production 的东西啊。那个我们8点要到现场，然后准备，然后大概，今天的话主要是不是正式的拍摄，但是就是大家8点所有的 crew 8点要到达现场啊，然后演员的话12点到。所以的话现在我们马上就要出发，从这里开过去大概10多20分钟，然后上那个 freeway 的话可能会塞车，所以我还是走这个 local。 刚才讲到突发事件昨天还真的发生了一件特别紧张让我们着急的一个突发事件，但是现在真的不方便去跟大家分享，那到事后的话我看合适的时候我会跟大家讲这样的一个突发事件，真的是把我们都吓到了。有机会就是你关注我的视频的话我一定会跟大家分享在后面，因为确实现在不能说这个问题。那晚是在等这个拍完吧，我觉得应该合适的时候我会跟大家分享是什么突发事件。如果有同行也是做制片啊做 production 的，如果你有什么同样的感受或者说一些分享的话，也可以在我的评论区下面跟我留言，来大家一起聊一聊拍摄前的焦虑症我想很多朋友都会有，特别是做制片的话，我估计多数都会有，不管你准备的多好还是准备的不好，那当然就更自然了。准备的很好的话，你都会觉得，因为万无巨细，就是特别多细节，可能你都会总会觉得还有准备不完的事情，然后都很担心会有缺这个缺那个，或者说还有一个就是会担心突发事件，因为这个是我们做制片经常会遇到的事情啊，突发事件怎么处理和会面临什么样的突发事件，这都是真的是发生的几率特别大啊，不管是器材啊还是人员啊场地啊其中的任何一个人啊，或者说是天气啊交通啊，所有的方面都可能会影响你的计划，因为 production 的计划的话通常都会非常的周密，也就是大概是1分钟接1分钟，就是每1分钟都是卡着的，就是不会浪费任何的时间嘛，因为毕竟拍摄的这种成本还是很高，不管你是多 low 的 budget， 但是所有的 crew 和 cast 在一起的话，那个时间就非常宝贵，因为
你得照顾所有的人，你一个环节出错的话，所有人都要跟着去承受这个损失，等啊，或者说是改变啊、调整啊之类的，甚至是重做啊，这些事情太多了，太复杂了。所以的话，作为制片的话，要想得特别细。可能发生的、不可能发生的、潜在的、怎么样的，你都要去考虑。然后就是有一些不确定的，确定性有多大的，100%还是90%、80%，那只要你不是100%，都是有变数的，甚至100%都不靠谱，你要有1%，你才会靠谱，是吧？这个就真的是面临这种变化，你要去挑战，有各种突发的时间怎么去处理。包括你提前就要准备，万一这个事情这样的计划不行不通，那你的计划 B 是怎么样做？计划 B 是不是就是万无一失啊之类的，或者甚至还有Plan C。好了，我们先分享到这，然后待会儿到了现场，看看有机会给大家拍一下，谢谢，拜拜。That's easy enough. We can hide that on the Great. And in general, okay. Probably like so, in terms of where you are. If they've got a bra on, that's easy enough. Okay, great. And then, the whole reason why we're all here, to give you a little bit of background, is because of this guy. This is the guy who I met here. Oh, and there's another gentleman sitting back there. Talk to you a little bit about character and then tell you to go home.Just so that you don't, so you need any drinks, whatever, and then you can walk through. Okay, girls, come with me. Like, not bow, but a little bit. Oh, yeah, okay. So maybe you still sit. A little bit, okay. Yeah.